Red Bull 给你一对翅膀哦，不对，来这边的话是 Camping Bar 给你一对翅膀。那这时候已经快要8点，那我们要干什么了？我们今天要去 Camping Bar Plus， 我们去开箱浪哥的新店，走吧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已经到新店。那浪哥这家店其实它开的，我觉得还蛮隐秘的，它算是在一个工业区的楼上吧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从 J-Mart 跟全家的巷子那边走进来。那到门口的话，就可以看到 Camping Bar 的这个扛棒。那这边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logo，Camping Bar Plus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就按电梯到楼上吧。电梯刚好来了。往右边转，我们准备要往7楼。那过来的时候，其实可以看到地上会有 Camping Bar 的这个投影灯。那顺着楼梯往上走，就是 Camping Bar 咯。那厕所的部分就是在大家一上来的地方看到。那分别会有男厕跟女厕。那如果往左边看的话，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 Camping Bar Plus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这一次的贝尔风格露营。那我们今天已经到了浪哥的新店 Camping Bar Plus。那这座店其实它的位置是位在一个工业区的7楼，所以大家坐电梯上来的时候要先坐到顶楼，也就是6楼的部分，然后再出来往右边转，走楼梯上来到7楼。今天贝尔在这边就是要帮大家深度开箱 Camping Bar Plus 这家店，那就跟着贝尔一起走。那我们就来看看 Camping Bar Plus 到底有卖哪些非常酷、非常风格化的一些露营装备呢 ？Go！ 我们等一下就来说说，其实墙上有很多东西，所以我觉得是大家可以自己到 Camping Bar 来看。那今天的话，我会特别针对一些比较特别、比较酷的东西，那我会在这一块去做一些深度的开箱，那介绍给大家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墙上其实有一排很特殊的这个头灯，那这个其实我之前听山野论坛的 J 哥讲了很久，他说这个灯非常的屌，没想到我今天竟然可以在浪哥店看到这个超屌的灯。好了，那我们后面就让浪哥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灯，它到底有什么特别之处，以及为什么只有在他店里面可以看得到。因为这个灯，第一个它蛮贵的，所以说一般露营店可能它会比较少见。那一般大家对于头灯的接受度，可能对于价格方面，太贵的灯大家可能接受度不是太高。但是为什么我会推荐这个灯？因为我自己用这个灯已经用了应该3-4年了。我也是因为山野论坛的 J 跟我介绍了这支头灯，对，那我就开始用，就用到现在。所以我们推坑幕后推手都是山野论坛的 J 哥，对不对？J 哥，你要不要出来负责一下，对不对？大家都被你推坑了。那你看哦，这支灯为什么它会好用？就是第一个它很小，然后呢，它非常的亮。像一般头灯可能几百、300-400流明、400-500流明，应该是已经蛮高流明。那这支灯呢，它最亮可以到2300流明。2300流明是一般那头灯的3-4倍的亮度，最亮。那再来一点就是它防水，这支防水它可以到10米。OK。对，那当然一般如果说像下雨那些，其实你都可以放心使用。那再来一点就是它保固10年。10年是什么概念？就是你这支灯只要坏掉，现在目前这个代理商它的保固方式是直接换一支新的给你。浪哥，等一下哦，那你手上那支帮我拿柜台，我等一下结账。对，保固10年嘛，对不对？买一支用一辈子啊。这一支灯呢，因为它很小嘛，所以说像我的使用习惯就是平常我如果夜冲，我就是要头灯，然后我就会挂在头上，然后这样搭完帐之后呢，我就会把它挂在脖子上。那挂在脖子上，我今天不管我要点灯，或者去厕所，或者我要拿东西去上拿东西，我这样一按它就亮了，然后就非常方便，然后也不会造成你的任何负担，非常棒的一支头灯。所以说我用它用了3-4年，到现在都不用再换头灯了。那如果说大家其实预算还是有限的话，其实这边还有提供几款是中阶的头灯，那它价格相对比较亲民一点的，但是它一样就是提供你10米的防水，10年的保固。所以说其实大家都可以去做挑选，都可以找到你适合价位带的头灯啦。对啊。好了，那在这边也跟大家工商一下，
接下来 Camping Bar 也会除了有这种很厉害的 Army 铁克的这个头灯以外，也会有 Bells Camping 的灯哦。大家一进来电影都会看到浪哥把他的手机背在身上，那这个好像就是他刚刚一直坚持说他想要介绍的东西，我们就让他来介绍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在露营有多好用。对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好用，所以说我真的想要介绍给大家认识一下。因为手机这个挂绳哦，就是其实市面上蛮多选择，但是其实大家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很多手机挂绳都要连壳一起换。哦，那我就是这个不用连壳换，这不用连壳一起换啊。就是你今天假如说你的壳有这个充电孔，安装方式非常的简单，因为它有一个梯形挡片嘛，哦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看到它有一个梯形挡片在这里。然后它的装方式就是把这梯形挡片装在这个壳里面，有没有这样子？然后呢，手机有没有再压上去？它还有一个就是可以快速拿下来的功能，就是你今天手机要拿下来拍照或干嘛的，你就可以这样子就拿下来。哦，它这还蛮酷的。这边转开，然后这个可以抽出来，好帅哦，对不对？这个设计真的很酷哎，这设计超酷的。然后还有一个，就是我们今天这样子背，有时候我们今天这个手机会往前滑嘛，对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它还有一个功能，这边这个把它往上拉，然后它可以贴近身体，这样就很好介绍它。对，所以我就觉得很好用，真的。这个也放柜台了，OK， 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对啊，这真的东西真的很棒。我今天真的不应该来说我要来开箱Camping Bar，我怎么觉得我今天是来打开我的钱包，把钱拿出来的？对，好东西，好东西，好东西要分享。大家会看到这里还有一面墙，上面全部都是日本的这个露营杂志。那大家到店里的话，其实都可以拿着这个露营杂志，找个自己喜欢的椅子，坐在这边看。OK， 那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上次有拍过一集模组化收纳的相关教学？大家可以看到我后面的这2面墙上面全部都是收纳袋。想要完成模组化收纳，来 Camping Bar 找这些收纳袋就对了。这些全部都是我讲的2级收纳的一个收纳袋。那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我有，这个我也有，这个弹簧筒我也有。那这个的话我也有。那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话有很多的收纳袋品牌，那不管是来自韩国、来自日本，那以及还是这个大家之前比较常见的奥利冈的一个这个收纳袋。那其实，在模组化收纳里面，2级的一个装备袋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想要好好的完成模组化收纳，那其实可以来 Camping Bar 好好看一些这些收纳袋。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这个，其实它可以当做一个所谓的一个最大单位的一个收纳袋。那这个是来自日本的 Anbo 的一个装备收纳袋，那它的一个 size 其实真的也不小。这个的话是一个60公分乘38公分乘30公分的装备袋，所以其实如果说今天大家对于这个硬壳的铝箱，可能嫌它重，或者是对于这个硬壳的箱子上没有那么喜欢的话，那其实这种软式收纳袋也非常适合。那基本上我的建议的话，就是一次买3到4个吧，对，直接在这个车内直接做堆叠。其实 Camping Bar Plus 我觉得它腹地不小，对大家如果走累的话，浪哥在最后面的区域里面有摆很多张椅子，那大家还有桌子，其实大家可以坐在这边好好的享受一下，体验一下露营的氛围，以及实际上在露营的话，我们可能会做的一些摆设或者是搭设。对，那我现在做的这张是 Ballrec 09新推出的这个双人折叠椅。OK， 那这边就是我刚刚做的休息的地方。那大家也看到，其实这个区块，浪哥把它布置成了一个比较像是客厅的一个感觉。那其实包含桌子啊，或者是椅子的部分，其实都把它摆设出来。那以不同的组合、不同的方式，让大家感受到，就是说我今天把这个装备买回家，那我实际在露营的时候，它会以什么样的一个风格呈现在我的营地。那我现在就带大家好好逛一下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天板是 Camping Bar 浪哥他们自己推出的一个桌板。那搭配延伸的话，中间可以加瓦斯炉跟再放一些东西。
那中间的话是一个这个六角形的一个围炉桌板，那中间挂的是一个目前比较热门的一个牛奶桶，那上面这个是 Minimal Works 的一个脚架。那 OK， 这一组桌板就很酷了。浪哥，你要不要来说一下这一组桌板啊？这个渡鸦，我觉得渡鸦很值得说哎。这个我刚才看好帅，而且它可以把灯杆直接架在旁边哎。这个品牌是 Territory Taste， 这是我一个朋友他创的一个牌子，然后他做的一个产品。所以这是台湾品牌吗？台湾品牌，台湾品牌。对，我刚刚在这个区块，我第一眼看到的就是这个桌子。好了，那应该这样讲，他就是想要做一张桌子，就是可以让大家方便使用，然后呢又可以用比较平价的价格去买到的产品。有评价吗？其实算平价，因为我们如果说跟日本比起来，它算非常啊，对，跟日本那几个主流的品牌来说的话，它其实算平价。对，那这张桌子它其实是大家看到这样一整张，它其实是由3张桌子组合在一起。给大家看一下它是怎么分开，它是这样子。哦。然后这边就是一张桌子。哦，所以它也可以单独，我也可以把这张桌子拿去旁边当做一个便桌。对啊，来使用。对啊，你今天就是假如说点灯桌也可以嘛。嗯。那它这个全部铁质的，然后再加这个分体烤漆。那它其实做的，其实我觉得非常的棒啊，然后也烤漆也烤得非常好。它的优点就是可以模组化，然后你可以独立使用。所以它收起来其实就扁扁的。对，像我先收这张边桌给你看。这个其实我光收纳就非常快，其实它甚至比这个所谓的战术桌，其实在收纳上都要再更快一些，而且稳固上面其实也都非常好。这一张桌子它非常的稳。那它全部都是铁质的，所以它唯一缺点就是重。对，它的缺点就是重。这是边桌嘛，那这张主桌呢，它的设计就是有2个单位的空间 ，IGT 嘛，对不对 ？IGT 2单位，那这个是1单位。OK， 然后这2片是半单位。有放单口炉、玻璃水篮，你这块板子要放哪里？这个我们当时候我这位朋友也想到了，他就放在这里，可以当做一个。那个自我的平台，这个真的很棒，真的很棒。对，所以这块板子你也不会说不知道放哪里，然后乱丢。然后2块小块的也可以放那边嘛，对不对？对啊。OK， 所以它这个整个设计非常好。所以它的这个外带其实，这个很厚很厚啊，这是有点像是那个防水的帆布那一种的，对。然后因为它底部还要再加厚，桌子重嘛，所以说它第一个它的带子就要够耐啊，而且做的我觉得非常有质感，所以。其实产品要看细节啦，它细节都做的是算很到位，对啊，真的很到位。我好想说，浪哥这个也帮我放到柜台去，但是这个价位让我好像有点难讲出这句话。不，这个算便宜啦。你看 IGT 一组大概多少钱？这个才多少钱？也是没错啦，对，功能性更强大。真的。我们现在来到我们的后面这边墙。那大家看到，其实这面墙基本上都是跟瓦斯相关的，以及燃料相关的。那大家看到墙上有非常多的一些，包含是瓦斯管，或者是瓦斯灯，以及一些那个燃油罐的一些配件。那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话，其实有一整排的，包含各式各样的瓦斯暖炉以及瓦斯灯。大家如果很常看贝尔风格录影的话，就知道我的影片里面其实也就是大部分的时间都在煮东西。有时候快觉得我的频道是不是已经快变美食频道了？那这边的话可以看到，这个是 Petromax 的铸铁盘，那分别有这个无柄的以及带柄，然后还有折柄的。那这个的话其实就是根据每个人喜好不同，然后根据这个用法，那可以选择不一样的一个形式。那这一柜的话，基本上全部都是凯斯的钛产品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不管是有各式各样的一个这个钛碗、钛杯啊，或者是一个钛的雪拉杯，或者是一些这个泡茶或者是泡咖啡的用具。那如果有需求的朋友，也可以来这边看一看。
OK， 我身后的这一柜是 OGC 的全系列商品。OGC 这个品牌，其实我在很早的时候，因为我开 G 密嘛，所以它是一个日本针对算是车用的一个品牌去开发的一些产品。那所以我其实很早之前就有买过他们家很多东西，包含他们底下这个绿色的这个塑胶箱。那大家如果在看我的频道的话，其实都会发现这个箱子。那这个箱子其实我觉得真的很不错，它的颜色跟设计其实都蛮军风的，而且颜色也是对的。好，那我后面这一边的话看起来还蛮酷的，有各式各样的弹力绳。这个我真的要说一下，一般大家看到的弹力绳都是一些五颜六色的，浪哥的店里面的弹力绳是沙跟绿。有需要弹力绳的朋友来这边找准没错。Camping Bar Plus 目前店里面有摆了2颗 Norten 的球杖，分别是 Garmin 8跟在户外的 Garmin 4。那我这边就带大家看一下 Garmin 8的内部。那其实 Garmin 8它的一个入口的高度，以我现在身高大概在176、177，几乎可以稍微低头就可以进来了。那进来以后，基本上整个人是可以站直的。那基本上对帐篷来讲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压迫感，非常舒服的。OK， 那我现在坐的位置我现在是坐在行军床上面。那可能坐大家没什么感觉，我躺给大家看一下。好啦，其实不是啦，是躺着真的比较舒服。对，行军床没有在跟大家骗的。睡过行军床以后，大家一定是回不去以前的气垫床。行军床一定是大家露营最后的选择，一定要睡行军床。不管是在空间上的利用，还是在这个睡眠品质上的一个差异，行军床真的非常舒服。那浪哥的 Camping Bar Plus 这家店，他就把行军床放出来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要，可以直接过来躺躺看，就跟我一样，直接躺，直接试躺，真的非常舒服。那我前面的话是有2张科米特椅，以及8209的一个铝箱。那大家看到黑色的那个8209铝箱，其实蛮常出现在我的露营里面。它刹车其实真的也蛮帅的。我们来靠近看一下。那 Norten 的话，它本身其实就已经有开了一个柴炉孔，所以说在帐内使用这个柴炉，可以直接使用它的一个这个烟囱孔，就可以直接使用，不需要再像我的 Gigi One 一样，还需要自己再手动开孔。Norten 8的这个尺寸其实真的蛮舒服的，它的这个高度啊，其实都还蛮不错的。不过 Norten 的帐篷，我有听到我朋友说，他买了 Norten 的那个限定的这个沙金色那一顶，然后他跟我说，不知道为什么那一顶帐篷他就是要自己帮他上那个防水胶。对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来问一下浪哥说，为什么 Norten 它会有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呢？其实这个帐篷为什么要上防水胶？它跟帐篷本身用的材质的布料是有关系的。这种材质的帐篷，它就是要用这种布料，它才可以轻量。那轻量的布，它就是要用细去增加抗撕裂。那因为有涂细的关系，所以防水胶条它是不容易附着在上面的。所以说，像一般这种那个材质的帐篷，都是没有上防水胶条的，除非它的外面是细，里面是上 PU， 那 PU 层才有办法去贴胶条。可是 PU 就会有一个耐久性的问题，就是 PU 它到了一个年限，它可能就会水解，或者是胶条就会开始脱落，所以它就会有个耐久性问题。那如果说你是内外涂细的话，它的耐久性就可以更长，它比较没有这些问题。就是在防水的部分，它是怎么防水？它是用膨胀线，然后去做防水。那膨胀线就是吸水之后，它会撑开，然后阻挡水分子的进入。那当然，如果膨胀线今天吸水吸饱了之后，它有可能从那个地方就会开始有点渗水。OK， 所以说浪哥，你说像膨胀线如果像这样子，因为这边有缝线嘛，对，所以如果就是我现在雨下很大，它吸饱了，所以它其实有可能它不会漏水，但是它可能就是这边摸起来可能会湿的，有点那种感觉就对了。对，然后它有可能会有些地方会开始有一点滴水下来。对，那其实像在国外这种细尼绒的布料的帐篷非常多，那只是因为在台湾比较少。那所以说大家对于这个材质的认知可能会比较不认识，会有这样的想法。那因为在国外来讲，它甚至很多帐篷它连防水胶它都不付给你的。你要上防水胶，你要自己去买。那为什么台湾会附防水胶？因为就是说，大家如果遇到这个问题的话，大家可以用防水胶针对比较容易滴水或是渗水的这个部分去做加强，把它涂上去，那就可以避免这个问题。那这样子有没有解决到各位粉丝的问题？
对，因为其实这个问题也困扰我蛮久了啦，所以今天浪哥帮大家好好的科普了一下这种细尼龙材质的帐篷，它的一些特点跟以及要注意的事项。这一面墙其实是主力应该是 Bare Bones 的灯，不过大家如果眼睛比较利的，会发现上面有几个很特别的东西。大家如果有在看这个韩国大叔那个 Picnic Camp YouTube 的 channel 的话，就会知道他的 channel 里面每一次都会出现这个黄铜的这个吊灯。不用担心 ，Camping Bar Plus 这边有卖，所以有兴趣的朋友直接来这边买就好了。灯罩。LED 灯的本体，这个红铜的这个瓦斯罐罩，对于这个韩国大叔 Picnic Camp 他所使用这个全铜制的这个 LED 灯很有兴趣的话，直接来 Camping Bar Plus 早就有了。有在玩灯笼的朋友，应该都认识我手边的这个 POD 的暖炉吧？可以看到浪哥店里面有这个 POD 的这个煤油暖炉，就可以知道浪哥绝对是风格露营里面的老手。有在玩灯笼的朋友，一定也认识我后面这一颗 Tilly 的探照灯。这个是以前 Tilly 它针对这个机场所开发的一个探照灯，那这个基本上是用在机场的一个照明使用的。这个柴炉一点起来，整个暖度都出来了，非常暖，真的。浪哥，我觉得你这家店的整个灵魂就是这个角落，真的，真的啊，这个角落就是让人家就是完全是体验整个露营的那种 moment， 超舒服的。烧个柴炉就是非常温暖了，然后大家可以实际感受到它的烧起来的感觉。对对。所以浪哥，那时候你会想要从安坑这边移过来，就是新店这个新的这个店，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怎样？其实主要就是希望可以有一个更舒服的空间，让来到这边的朋友可以好好体验一下这些产品。然后我希望的就是可以把我平常在露营使用的情境跟氛围，然后在这个空间可以把它展示出来。那你来到这边，你就可以去实际感受，把它使用起来的情况是怎么样。那你就可以去做体验这样子。那我希望说，你可以好好体验一下这些产品，然后你觉得好用的话，你再把它带回去这样子。所以其实你已经想好了，你一定会觉得好用的，然后就一定会把它带回去。至少说，在这边呢可以展示出来的产品，一定是我自己用过，我也觉得好用的，我才会把它放在我的店里。对啊，对，没错，没错。就像我刚刚已经放了好几个到柜台去。没错。那些都非常好用。这个柴炉真的好热哦，很热。我脱下外套，哦，有够热。哇，像我们现在其实大概距离这个柴炉大概应该是1.5公尺左右吧。差不多。其实就已经完全可以感受到它那个暖度。对。其实这样一个柴炉放在帐篷里面，它真的非常温暖。外面就算来个0度啊，帐篷里面可能有10几20度哦，差不多。看帐篷大小。对啊。像这个柴炉，它很耗材嘛。这台柴炉我觉得还蛮省柴的。其实柴炉，因为大家第一个体积它不会太大了，那再来就是它的设计其实是，可以很省燃料了。就是说，因为它里面有做2次燃烧，然后它又有做一个烟道回旋的设计，所以说它的热可以很有效停留在它的炉体本身，它不会很快的就从烟囱排出去。它热可以最大程度的让它保留在这个在炉体，然后也就是等于是保留在帐内的概念。对，其实柴炉其实蛮多设计的巧思跟学问在里面。对，想买直接现场体验一下。对，体验完就放到柜台去。没错。那个你这间店在7楼，它应该是全台湾最高的露营店。可能应该是吧。你那时候怎么会愿意把它开7楼？因为通常想说1楼的那种
流量啊，然后还有那种客群，应该才是最多的才对。因为会来我这边买东西的客人，大部分就是专程来的，因为我这边的商品就是都是我自己精心挑选，或者是说我自己引进的。对。那就是它比较有点特殊性，或者是它有点风格化。对。所以说喜欢这些产品的客人，他们就会专程来到我这边，然后去看产品，然后去做挑选这样子。了解。对，所以其实楼层这件事情对我来讲的话，就不是首要的考虑因素了。对，对啊。然后你不会是因为要放柴炉，所以才特地选顶楼这样子吗？你讲到重点，其实我真的很想在我的店里放一台柴炉，因为我平常露营真的很爱放火，然后我觉得露营就是要烧个柴，然后烧个柴炉放个火，这是必要的事情。那我希望说，因为很多朋友他想要接触柴炉，可是没有一个地方，就是说没办法体验的。对，你可能是在营区，或者是说在营区看朋友那边去做体验，但是你如果可以在店里又获得这个体验，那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件事情。然后我看你店里面其实有进很多，其实就是那种可能是韩国啊，或者是日本啊，台湾基本上都没有代理的一些产品。对，比如像我就看到那个很漂亮，就是那个 Painting Camp。对啊，如果大家有在看那个 YouTube 的话，可能或多或少看过他的那个影片，就可以注意到里面有那个很漂亮的黄铜灯。对，那黄铜在这边，我们拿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黄铜灯是不是真的很漂亮？而且它整盏是黄铜做，质感非常好。对啊，这个声音听了就很爽。对，舒服。然后它其实好像可以无段可调。对，最亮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它这整个就是做的跟X110店的那种爱迪生灯泡几乎是一样的这种感觉。我觉得它整个做的非常棒。不过这个其实拿起来真的还蛮沉的，应该有个分量，应该有2公斤左右。应该没那么重，没有吗？大概1公斤左右，应该差不多快1公斤吧。应该有1公斤，这个重量应该有快1公斤，拿在手会酸。对，这个等一下也帮我放柜台。好，没问题。我已经放几个到柜台了，好多哦。我今天到底是包柜来干嘛的？我觉得我不应该来的。好东西，好东西，对啊。哎，那浪哥，你那边有一柜，我看到好像那边就放了一堆的杂志。对。你放那些杂志的目的是想干嘛？没有啊，就是平常自己看嘛，然后看完就给客人看。哦，可以给客人看。然后客人看一看之后就会有灵感，他的看到的东西刚好我这边也有。刚好这边也有，哇，怎么这么刚好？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套路。所以你放杂志的一些目的就是让他看到想要的东西，对啊，就是看到以后就转个头，哎，这个墙上有，对不对？哎，价格还可以，对不对？哦，带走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自己喜欢看嘛，然后就看一看，就放在这边。然后当然客人来这边，然后你有空的话，你就拿一本杂志，比如说来到这个空间，找个你喜欢的位置，然后这边翻，对啊，非常好。现在整个柴炉已经非常热，所以柴随便丢它就随便烧。对啊。哦，所以这个柴炉的品牌是 Woodburn， 韩国品牌，所以这边也会进，已经有进了，对啊。算了，这个单价我应该没有办法喊收报帮柜台。不会啊，这个也可以有空来这边体验，对，来这边体验就好了。对。哎，浪哥，我看你这边其实进真的很多品牌，就像我们刚才聊到那个这个黄铜灯，然后还有包括我有看到 Wild West 啊，然后还有那个 Hide Off， 有兴趣的来这边买就对了。还有很多东西啦，反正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个毒窟啦，对，其实。不应该，今天这个开箱其实应该是开玩笑，以后跟大家说这个地方不要来，对，这个地方我已经以身犯险了，所以我以身试毒了，这个地方太毒了，真的，这里超毒了。来，尤其年后过来，根本就是要把红包钱贡献给他们，对不对？哎，这个地方太可怕了。所以，回过头来，其实我蛮想问，因为其实这边东西都很风格，对，然后我觉得也都蛮进阶的。所以浪哥，你对于新手来你的店购物的一个建议是什么？因为它看起来并不像是一个新手入门会来的店。其实应该这么说，就是我这边新手其实也蛮多的，可能就是网络看一看，他觉得这风格是他喜欢，他们就会过来。OK。那通常我会给他们建议，就是来我这边，我都会跟他们介绍产品。然后介绍完，我会跟他讲，
你可以不用买，你可以先再去录个几次，或者说你再回去做个功课，然后你再来看说这个产品是不是你想要的，然后再来看说我跟你讲的是不是真的。我是希望说，我可以完整介绍商品给你，然后你回去想清楚，或者是你可以再考虑一下，然后你可以再去多比较看看，那看这个东西是不是适合你。如果真觉得这个是适合你，再回来买就好了。对，所以说新手来到这边，我觉得也不用太有压力。虽然说这些东西可能现阶段你可能不需要，但是你可以先来认识一下商品。对，那你可以去了解每个产品或是每个价位带它产品的差异化在哪边。因为我们讲1分钱1分货嘛，那它到底贵在哪？我可以告诉你。对啊，那你再去评估它的价值在哪？对，它的价值在哪？所以从你这边出去的新手都是假新手。什么那个我第一次开箱，然后你就看到录影美学，他 po 的照片，哇，吓死人！现在很多这样子，一定都从你这边出去的，对不对？我是新手，现在新手很多新手都超强，浪哥都帮我配好了，看不出来是看不出来是新手，那个装备哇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想当初刚开始露营，我露营好像是4年前吧，还是5年前？对。然后那次也是朋友带的，就是直接参加他们已经搭好的环境。然后就是那一次，我竟然可以在雨中、在泥泞中爱上露营，我也是蛮佩服我自己。对啊，没有被吓跑哎。对，没有被吓跑。难得难得。我并不是因为环境，我是也喜欢那个氛围。对，就是大家坐在一起，先不管外面下不下雨，然后分个火，然后喝点小酒，大家围在一起聊天，然后聊天的朋友聚在一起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是因为那种氛围，所以我才喜欢露营。所以我想浪哥，你也是想要带这种氛围给大家来体验。对啊，就是尽量可以把露营的氛围放在我店里，然后让你可以体验这样子啊。装备不是重点，重点是那个氛围。但是要营造这个氛围，你需要这些装备。哎呀，我又不小心破你的梗。对，因为买错最贵嘛，其实大家都知道这个道理。对，那到底要怎样才是买对？就是真的，你可以来这边，我可以跟你分享。其实浪哥的店里面有很多很酷的东西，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这一期的这个深度开箱。虽然我们是讲深度开箱，但是其实还是没有办法到很完整的开箱，这个还是要到大家其实真的有空，可以抽空来这个 Camping Bar Plus 这边来逛一逛，来看一看。好 ，OK，好，送。